哪吒喜皮加强，大禹迎来优化，实则削弱，外加2款农活新皮即将来袭。这2款皮肤分别是银百香守梦与雅典娜执意定局。自从25年1月1日影上线魅影启上后，时隔14个月已迎来新皮，该皮定为勇者品质。3月19到3月31期间参与活动可得。若不愿干农活，也可等到4月2日上架碎片商店，需48皮肤碎片，在此期间将同步上线商城，需488点券。而雅典娜执意定局以国际象棋为元素的一款勇者品质，将在4月1日上架阅读里册的免费奖池，每次刷新都将有概率获得。该皮会在5月1日上架商城，需488点券，但还是推荐兄弟们刷阅读里册，能节约一点是一点。哪吒迎来调整，实则加强。可看到该数据的调整对于哪吒而言是标准的前期加强后期削弱的调整，但对于哪吒而言属于利大于弊。2技能前期减少 CD 和释放间隔，能使哪吒拥有更好的粘人与提高抓人的成功率，还可在此期间更快速获得护盾，提高坦度，可通过挑人来改变位置容错率得到提升。除此之外，哪吒前期伤害也有一些提高，加快整个进攻节奏，而后期增加的 0.2 与 0.4秒释放间隔仅限制前期加强带来的影响，防止哪吒再度被开团。最后便是大禹加强，实则削弱，对大禹的2、3技能增加音效，相当于提高技能特效的清晰度。该调整属于双刃剑，在自家能使队友看清技能释放位置打配合，但在敌方则是明晃晃的陷阱，可反应迅速将其躲掉。兄弟们，你们认为它是增强还是削弱呢？